这个美女就要变异，只见脖子突然变粗，撑断了项链，接着三十码的小脚也开始变大，就连刚买的儿童装也被撑破。好家伙，整个人都在以肉眼可见的速度慢慢变大。不到一年的时间就顶破了五米高的地板，这百米长的泳池直接成了女人的澡堂。看到妻子变得这么大，男人是既担心又担心，至于担心什么大家自己脑补即可。第二天母亲喊来刀了，准备给二叔检查一下，结果遭到了二叔的拒绝，小手轻轻一锤就把两人震飞了起来。可刀了并没有放弃，拿了一根几十米的针管准备给二叔屁股来一下，让他冷静冷静。二叔一听慌忙地爬出屋子，看着眼前这大针管子，二叔邪恶的笑，伸出十米的小手抢走了刀了的武器，开始挑逗起了刀了。好家伙，这一针下去刀了不死也得残。在母亲的阻拦下，二翠只好站起身子，把大针管扔在了屋顶。晚上沉思了很久的丈夫找到了二翠，想要和她离婚，毕竟现在的自己不管生活上还是活上都无法满足二翠了。这让痴情的二翠十分生气，一拳下来直接打翻了桌子，差点把男人给摔死，并且还把男人大忌都给砸了。你居然找我的妲己，你个臭逼痴。这让二翠的血压直线升高，脑袋一晕，哭哧倒了下去。那1000平的大别墅瞬间被砸成了废墟。没想到二翠就晕这么一小会儿，那男人就找上了别人，这把二翠气得都托梦了。醒来的二翠开始在城市里到处寻找起了丈夫。一个身高百米的女人出现在城市，开始到处寻找起了丈夫，把城市里的人群吓得四散而逃。只见她迈着六亲不认的步伐穿梭在每个街道，一家一家的扒窗户查看，这把疯了都看懵了，搁哪冒出来个这么老大的美女。二翠一边走一边喊老何。终于那响着参鼓的声音引起了男人的注意，一眨眼的功夫二翠的大长腿就来到了楼下。突然她好像闻到了丈夫的臭味，然后蹲下身子朝屋子里看去，这一眼过去正好看到这对狗 CP。 生气的二翠直接一锤头过去，把房顶干出了大洞。女人想用猎枪反击，结果然后紧紧地握住了女人，再见我老狠我都给你按弄了，接着慢慢地放下了女人。这时男人想要逃跑，二岁发现后迈着脚步伐走来，用手拿起了丈夫的车子，打开电动车门把他硬生生晃了出来。此时的丈夫就像小鸡仔一样被二岁握在手里一动不动。没等二岁教训丈夫，几辆直升机就冒了出来，没有办法，二岁只能迈着小步伐先行逃走，而那直升机也在后面紧跟不舍。走着走着，一排高压电线挡住了二岁，佛佛的见状对着二岁就发射了攻击。别看二岁身材笨重，但身手却十分的灵活，面对几百发炮弹他都能站在原地轻松躲开。尽管佛伯勒咬牙切齿，但还是没打中二翠一下。突然二翠一个脚滑躺在了高压线上，那几万伏的电流瞬间贯穿了二翠全身，把二翠电得个透心凉。本以为二翠彻底去球了，结果这时一辆 UFO 突然出现，对着二翠发射了激光，一瞬间二翠便消失不见。眼前的一幕让佛伯勒顿时蒙了圈。故事的最后，城市也恢复了往日的宁静，仿佛巨人就像没出现过一样。奇迹电影带你走进电影人生。